今天是男人的头七回魂夜，可他的妻子却被多名劫匪骚扰蹂躏，结果刚完事，这些人就付出了惨重代价。女人名叫阿芳，是日月村的一个年轻小寡妇，现任春雷饭店总裁兼后勤。就在她停工休息的这天，却迎来了四个亡命之徒。阿芳一看便知四人不是善茬，于是就麻利地准备了一桌好酒好菜伺候。可这个酒鬼阿强却不停对女人暗送秋波，更是在酒足饭饱之后闯进女人房间强行表达爱意。可阿芳并不喜欢这种霸王硬上弓，强哥见状立马拿出武器威胁。看着熟睡的儿子，女人只得忍气吞声乖乖就范。没想到这剧烈喘息声却引来了同伙小王的注意，他推开门看到强哥正在偷吃，非但没有上前阻止，还若无其事地关上了房门。完事后，强哥精神饱满地走了出来，只留下身心俱疲的阿芳躺在原地。他机械式地摇晃着吊床上的儿子。此时已接近午夜12点，可女人看到墙上的钟表后，却来到镜子前精心打扮了起来，随后还带着儿子来到了庭院外。原来今天是她已故丈夫的头七还魂夜，家人要点上蜡烛为亡魂指路回来团聚。做贼心虚的强哥看到此情此景，被吓得面如土色。黑老大见到强哥的怂样，以为他怕鬼，就安慰他不用怕，毕竟我们又没有欺负人家。这时拥有阴阳眼的黄毛却说他见过鬼，自小就有一双阴阳眼，经常看见。好运大家，如果没有怨气呢，和正常人一样。咁又点地咧？哇，那就麻烦大了。没想到这一句却让阿强变得更加不淡定，端起白酒就不停往嘴里倒。小王知道他心里有鬼，也开始煽风点火。强哥担心小王说漏嘴，竟然掏出手枪给自己壮胆。此时阿芳就坐在门口等待着丈夫归来，突然儿子的脸蛋莫名动了一下，女人感觉到丈夫回来既高兴又难过，同时头发也被未知力量拨动，接着她的手也被缓缓抬起，女人赶紧把儿子叫醒，享受只属于一家人的最后时刻。黄毛看到亡魂叮嘱众人不要乱看，没想到一个恐怖鬼脸却突然来到阿强身后。黄毛看到这一幕，知道亡魂变成了怨鬼前来索命，就劝阿强赶紧赔礼道歉。黑老大也劝他实话实说，可对方就是拒不认罪。小王担心被连累，就将刚才所见说了出来。强哥听后瞬间暴怒，对着三人就疯狂射击。一番枪战过后，强哥身中数枪，奄奄一息，可他的身体却笔直地处在原地，甚至还对着下体接连开枪。就此强哥也终于为自己的龌龊行为付出了惨重代价，因为大仇已报，亡魂悄然离开。不多时，强哥也清醒了过来，同时剧烈的疼痛也传遍全身，他疼得嗷嗷乱叫，不慎将餐桌撞翻，油灯倒地后顺势燃起熊熊大火。就此春雷饭店里的所有人也全都一命呜呼。一转眼来到30年后，当年的惨案早已被人们所遗忘。可这天晚上，一个神秘的货车司机却非要前往日月村送货，因为不认识路，他竟开出了3000块的佣金找人带路。这对地图王阿朗来说无疑是天上掉馅饼，可日月村当年的惨案还是让他心有余悸。但是想到雇主的高佣金，他还是爽快地答应了下来。对方要求凌晨一点之前将货送到目的地，途中两人通过对讲机聊天解闷，可神秘人却打听起了春雷饭店的故事。阿朗也没有废话，直接就将惨案全盘托出。没想到故事刚讲完，那个货车司机却连人带车一并消失。毫不知情的阿郎继续前行，没想到一辆大货车却迎面驶来。作为一名经验丰富的老司机，阿郎一个华丽转向就轻松绕过了天灾人祸。看到身后空空如也，他以为货车司机已经逃单，气愤不已。就在阿郎骂骂咧咧的驱车离开时，却再次与神秘雇主擦肩而过。气头上的阿郎将其一顿臭骂，可对方不仅不生气，反而嬉皮笑脸地邀请阿郎共进晚餐。没想到只是吃顿饭的时间，阿郎的车胎却瘪得无力前行。鉴于今晚一系列古怪事件，他打算放弃前行，可货车司机却再次加价。在金钱的诱惑下，阿郎只得坐上对方的车子继续指路，可车厢内的货物却勾起了他的好奇心，于是便趁着司机撒尿的间隙偷偷爬到了后座一探究竟。悲催的是，货物没看到，自己的不雅动作却被对方抓了个现行。好在货车司机并没有追究，而是给他讲起了另一个版本的春雷饭店。当年四个亡命之徒来到春雷饭店落脚，而刚抢劫的金条就存放在瞎眼黑老大的手提箱里。其他三人对此也是心怀鬼胎，互相伤害。这时花枝招展的阿芳闪亮登场，俨然一副站街女的模样。可现在的几人早已饥肠辘辘，根本没有想占便宜的心思。在手枪的威胁下，他只得来到灶台前起锅烧水。但风骚的阿芳还是忘不了老本行，不停用暧昧动作引诱小王上岛，还怂恿他灭掉黑老大，独吞那箱金条。殊不知这竟是阿芳和阿强的计谋。就在两人眉来眼去表达爱意时，饥渴难耐的小王也来到阿芳房间体验快感，结果却被阿强一枪毙命。黄毛和黑老大听到枪声立马警觉了起来，但最后还是死在了童男玉女的猎枪之下。
为了不留下任何蛛丝马迹，阿芳又将自己的春雷饭店焚烧殆尽。现在黑老大的手提箱已成功到手，两人也不得不重新开启逃亡生活。想到自己年幼的儿子，阿芳一脸不舍，只得安排妹妹帮忙照看。而妹夫也看在金条的份上，欣然答应。可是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两人只逃了三个月就被警方绳之以法。就连阿芳留给妹夫的金条也被充了公。从那之后，阿芳的儿子就成了妹夫的赚钱工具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阿芳的儿子也慢慢长大。为了摆脱这种寄人篱下的悲催生活，他一锤子就敲死了这个社会败类。因为此事，他住进了少管所。 出来后，考了驾照，买了出租车，之后便开始了以车为家的出租生活。听完故事的阿郎泪眼婆娑，因为故事中的男孩就是他自己，不知不觉两人已到达了日月村。可货车司机却非要阿郎帮忙送货，阿郎没有拒绝，他打开车厢，发现里面的货物居然是自己的母亲。虽然两人多年未见，但母子情深还是不言而喻。母亲要阿郎带她回饭店，阿芳幸福地趴在儿子背上，两人一路走一路聊，曾经的所有恨意也在此刻释然。阿郎答应母亲以后要和她生活在一起，可阿芳听后却哭了，她告诉阿郎，妈妈很爱你，请不要怪妈妈。说着。 说着，两人就来到了春雷饭店门口。奇怪的是，这里却点燃了两排白蜡烛。阿芳先一步朝着里面走去，可是点燃蜡烛的老太却并未看到，他径直来到阿郎跟前。阿郎一眼就认出了对方，此人是阿芳的妹妹，也就是阿郎的小姨。老太得知此人是阿郎后，也将事实说了出来。原来当年阿芳被捕后被判了30年监禁，今天本来是他刑满出狱的日子，可七天前他却因病死在了监狱，所以出狱日也就变成回魂夜。阿芳深深看了儿子最后一眼，也满怀不舍地离开了这个世界。 而那个货车司机其实是一名地狱使者，主要负责运送亡魂回家。这次他不但帮阿芳完成了遗愿，更是让阿郎解开了多年的心结。现在的阿郎更加积极，更加自信。他要以全新的面貌迎接美好未来。请问你知不知道去麻布镇呢？啊，好噻，上车。真厉害啊！我都问了十几辆的士了，只有你知道去麻布镇。麻布镇头一号街的。那就好了。 哎，用你的电话给我吧，改天用车的时候打电话给你啊。哦，好吧。哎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毛腿娃老。哎呦我的妈！<笑>